还注意安全，注意安全。还非遗的小编，小心跌倒，小心跌倒。麻烦看后面，看后面一下，不好意思啊。看一下后面的，不要小心上。好，大家都很喜欢繁花，有没有觉得很开心？要在台湾播出了。对，我听说了。很开心吗？当然，当然，当然。谢谢。想跟粉丝说什么？谢谢。不客气，不好意思。不好意思。小心，小心的，不要回头。小心。其实所有的都好吃的。好，有什么台湾想合作的对象吗？我太多了，我的几位好朋友已经很多年没有合作过。导演的部分吗？会，这次在哪里？这次会跟伊诚碰到面吗？伊诚啊，对，我这次因为行程太赶了，我这次几乎没有事。打电话给就在那边哦，哇，刚跑。